金国牌被绿营围剿，那主席怎么看？会不会担心说国民党的票源被抢走？民进党是完全心口不一啊，前一天还要要求蒋经国总统纪念图书馆去改名，还批判蒋经国总统，然后到了现场，我看蔡英文总统也没有肯定蒋经国总统，甚至说所有的评价交由人民。我觉得从头到尾就是用这样心口不一的方式来面对对台湾最有贡献、对中华民国最有贡献的蒋经国总统。经国先生是真正的爱台湾，不管保卫台湾，不管建设台湾，不管台湾有今天的民主基础，都是经国先生奠定的。民进党的朋友们，当你今天在享受所有建设台湾的成果，经国先生保卫台湾的成果，经国先生让台湾开放民主的成果的时候，有没有一点感恩之心？而蔡英文总统，你既然到了现场，你就应该大声地说出感谢经国先生当时保卫台湾，经国先生当时建设台湾，经国先生奠定台湾民主的基础，而不应该随由民进党的人又要改名又要侮辱，然后你到现场只说由人民决定。那另外蔡总统，我也要提醒一件事情，保卫台湾，经国先生是用鲜血用生命保卫台湾，另外进一步他也希望透过开放民主让台湾有民主的台湾，两岸关系它是真正的开启两岸交流对话的开始，而今天完全用对抗的方式只会造成两岸的冲突。国民党更保卫台湾，更爱台湾，希望两岸是和平交流对话，民进党用对抗战争只会害台湾，国民党是真正的保卫台湾，真正的爱台湾。